相信是我自己本身这一边就情侣这一方面吧，因为里面在对演员身体上的挑战，其实我的要求蛮高一下的，然后我希望突破他在身体表演上的某一些极限，就可能我提一提吧，就是你怎么样子让一个身体变成两个人，那我觉得这一方面我有一些期待。时间是一个最大的难题，因为我觉得在一个好的创作里面，其实时间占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位置。然后我跟 Yvonne 两个在之前已经合作过，大家都了解大家的一些身体啊、体能啊，就是对要求上的一些难度和高度都有一些了解。我们大家都想要突出到另外一个 level， 可在时间上对我们来讲是一个最大的挑战。大家想要看我这么久没有出来导戏的第一部作品的话，那就要请留意在11月8号到11月11号，观众 Bandaraya 打这个热线 ，OK， 这个热线就，然后这个票呢出得很快，我听说的话出得很快，不过你们自己想一想啦，最好来，我想看到你们 ，OK。